好，今天瓶盖股涨很正常，今天军工涨有可能是因为两天后有环太平洋军演相关，当然最近两岸的关系也稍微紧张一点点，但是苹果涨跟军工涨可以合并在一起，就要问选股教练为什么了。好，是苹果追 AI 啦，我觉得这一次真的很成功。是，好，昨天晚上也证明 AI 股都在回档，但是没关系，现在我要变手机股了，我就不用跟着回档。好，成为一个台美的救世主。那现在到底为什么瓶盖股跟军工要放在一起聊呢？好，好久好久没有听到大家在聊这个瓶盖股。不过呢，在这两天我们看到台北股市在震荡的时候，的确，瓶盖股表现呢，其实股价上面相对的抗跌。是，好，那我们看一下哈。好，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呢，苹果这一次呢，它没有自己玩自己的了。是没有躲在墙角自己玩玩具，他现在走出来哦，跟这个 Meta 啦、Google 啦等等的这些公司呢来去做合作，然后我们一起去抢这个切入 AI 的一个市场。那甚至呢，苹果也传呢要来这个台湾设资料中心，所以经济效益那么来看呢，就有超过上千亿的一个情况。是。那么最近呢，美国股市的这个所谓市值的一个排名，前三名不断的再去换人做做看。好，昨天又赢了吗？哦，昨天到第二名了。昨天微软是第一名，是，然后再来第二名是苹果，第三名是辉达。好，辉达掉出三兆俱乐部了。OK， 然后呢，再来这个三四五，基本上就是 Meta 啦，然后 Google 跟 Amazon。然后之后就台积电，然后第七名就台积电。OK， 好，那所以呢，最近其实可以观察到这个苹果啊，它在整个在台北股市的一个影响又开始回来，因为它又跟 AI 扯上关系。而且呢，最主要是它准备要在北部啊设立这个资料中心。啊，怎么大家就没有猜，没有跟辉达那样猜说是哪一个县市？我觉得是不是林口，是不是南港？我觉得哪一个县市都没有关系，因为台湾现在已经是众星云集了。对，但是我觉得有来台湾基本上就是一件好事。是 ，OK。那么所以呢，最近其实可以观察到，这个过去我们常常提到一颗苹果救台股的这个传说又来了。好，几年前的传说。对，这翻成英文就叫做 An Apple a Day。Keep the 空头 away， 好，就是好，我觉得有道理，对，一天一苹果，对，空头远离，空头远离我，对，好，那所以呢，在这个瓶盖股里面呢，最主要的一个指标是大立光嘛，那么今天它是收红哦，而且它是属于开小平高，然后收红 K 的表现，今天大盘整个都开低，它能够开高，就表示它相对比较强势，收在2720，那么。股价的表现这么强，当然其实跟它的筹码有很大的关系。在五月份以来呢，外资就买超2183张，是，因为高价股嘛，所以2000多张算很多喽。那么六月份呢，其实在过去啊，其实一向不太看这个大立光的投信也开始回头买超了。所以在今天看起来呢，这个是不是一颗苹果救台股？的确是。瓶盖股的部分，台积电、鸿海、大立光、鸿准跟台达电等，他们今天的一个股价涨幅，事实上都是相对的一个强势的。OK， 好，所以呢，在这样情况之下，我们当然就要看看说，到底哪一些的一个瓶盖股呢？我认为是有机会在延续后面的一个股价的一个反应，所以我特别去找一下最近的股价相对抗跌，甚至相对强势。而且呢，法人这边呢回头买超的这些的瓶盖股，是我个人认为是最好的。好，甚至呢，我一样把这个累计营收的部分再抓出来，因为事实上呢，苹果的 i16 还没有出啊。对呀。但是其实如果说真的要去做备料拉货的话，大概在这个7月份、8月份就应该要有营收的表现。对。可是能够在七月份之前累计营收就有机会成长的，我觉得这些公司更难能可贵。包括像大立光、郁金光、华通、经济、文茂跟台光电，甚至这里面呢有一些本益比还不到20倍，我个人觉得基本上都可以特别去做一个观察。对，跟手机扯上关系的，目前本益比真的都不高，真的都不高，所以它非常符合我们做所谓的就是整理过后，然后股价又下脚的一个情况。
那么法人预估 EPS 也切出来给大家看，给大家去做一个参考哈。那重点就是法人部分很难得看到有一些个股，尤其瓶盖股的部分，法人呢是同步站在买方的，包括像外资跟投信同买的就有大力光、裕金光、华通，然后外资连三买的有这个经济石英元件大厂，然后呢 PA 大厂呢是投信连六买哦，稳茂。台光电呢，铜箔基板，投信也是连续两天站在一个买方，所以这些的一个公司，我认为说，哎，在整个这个大盘现在看起来有比较震荡的情况之下，法人还愿意在这边去做买进，代表其实法人对它的后市的基本面是相当有信心。是，对，好，那这几档个股里面呢，我们再帮大家再仔细的去做一个筛选。首先，第一档个股是裕金光。好，哇，这个走势哈，没有涨停，但涨不停。是，事实上呢，这一波在整个瓶盖股里面，我个人认为呢，领涨指标是裕金光，而不是大力光。对，那裕金光其实它在五月初的时候，它就已经有先去做一个表态了，是，而且它是用跳空涨停板的方式去做表态。那么大力光大概在这个地方才去跟进。所以其实我认为说这一波的一个领涨指标应该要看裕金光。嗯 ，OK， 好，那裕金光呢，它这个是领涨，当然其实在投信的部分跟外资的部分，说真的，它买的这个时间点也比刚刚的这个大力光来的还要更早，而且买的感觉上更为积极。是 ，OK， 所以可以预期它在今年前五月份已经年增 YoY 的部分已经来到79.19%。那下半年或者 Q3 开始有可能会是全年最高峰 ，OK？ 那法人甚至认为呢，他明年 EPS 就有机会上看到47块钱，2016年到51块钱。如果按照杜大师的逻辑，就是如果有一个报告，对研究员已经愿意写到2026年的话，而且刚刚你在讲这段的时候，我想哦，台积电吗？明年47，就表示这个研究员非常认真，而且对这家公司的未来展望非常非常的看好，他才愿意估到2026年。对，好，就是裕金光，而且这个数字真的不低哦，真的是不低哦，50块，对，这个这个翻身了哈。好啊，稳茂好。我们先前提稳茂的时候，大概就在这个地方提过。对，我们真的对它不离不弃。对，当然其实后来股价也没有让我们失望，就是它股价也开始往上去做一个走高。好，那当然其实因为它是做 PA 的嘛，啊，功率放大器，那原则上跟手机的应用就很大的关系。那实际上五月份营收年增21.13%，那第二季营收也是哦 QOQ 的两位数成长。是。那最近呢，投信终于怎么样，浪子回头，开始回头进行买超。被我们讲动了。是。所以现在看起来股价呢，刚刚在底部筑底完成，就往上做一个走高。好，但它这走势让人家很伤脑筋啊，它突然就变这样。其实还好，我们讲到前面嘛。是我们讲在前面，但这边投资人会很容易觉得抓狂哦，吼。连续7根黑 K， 跟各位分享一下，像其实我们从这边切一刀下来，你会发现到这一刀的左边跟这一刀的右边，事实上有发现很大的不一样。是，怎么不一样？就是你可以观察到这边的左边的 K 棒基本上是比较长的，而且是有连线的。这边的 K 棒基本上几乎每一天都是开高走低，开高走低，开高走低。在做什么呢？在实物上呢，不会有一个空头的股票的 K 线是出现开高走低、开高走低、开高走低。是，尤其是在相对的低档，所以这样子的一个 K 线形态，基本上它是属于在低档的洗盘线。好，所以洗盘完之后的强势上涨基本上是非常合理的。哦，好，吸纳完筹码之后，先拉一波强攻。对，所以我们在这边才跟大家。大家特别去做一个提醒，是对，好，这个是在稳茂有听提醒就不困扰。好，再来华通也是我们长钉股，好，因为这个线型也是它有低轨卫星嘛，对，也是 PCB 大厂，对 PCB 大厂，尤其是苹果相关的营收占比占它来讲非常高，是也是瓶盖股，也瓶盖股，好，所以呢，它在今年第一季的 EPS 0.83，可是刚刚从上刚表格看到。法人预估他今年 EPS 上看7块钱，好，等于也是压在下半年，对，好，压在下半年，所以一定跟这个苹果的新机有很大的一个关系，所以大家可以观察看看他接下来，在这个7月份跟8月份的营收表现会如何。好，那目前投信已经先卡位了，所以我想投信看的应该跟我看的是类似的方向，是，就未来营收有机会是逐月往上做成长，所以现在呢，投信是连续5天站在买方，然后这个外资也回来买了，也开始回头在买方。事实上，其实这一波华通跌的不多哎，对，只是看起来很丑啦。就是这样上下洗刷啦，对，它的股性比较不好，对，但基本上我认为它的一个整个股价的一个表现算是强势，对啊，因为85到今天有这个77，其实没有跌很多，就其实没有跌很多哈，好，所以其实华通这档个股，我认为可以特别去做一个后续观察。最近其实有一个族群军工股，好，好像也是相对的一个抗跌，这两天强势，对，好，
那我们从这边来看，就是说其实最近有非常多的这个所谓的国际级的一个科技大公司来台湾设厂。啊，除了刚刚提到的辉达跟微软之外 ，Google 其实早在2013年就已经在台湾的台南购地，好、那可能要再建了。OK， 那现在苹果也表示要来台湾，去盖这个所谓的一个资料中心，对，研发中心，但是目前也不知道它在哪边，在哪边去这个设置，是对，所以我们觉得大家可以持续在做关注。好，医生说去沙漠比较好呢，台湾又有可能缺电，但大家又很爱来。是啊，是啊。可是因为这么多的这个大咖都在台湾聚集，因为 AI 的关系，是啊，对，所以大家会想说，哎，未来这个如果说这个两岸关系紧张的话，对，那事实上呢，这个美国或者其他的欧洲国家势必会比较愿意来支持台湾，是对，让台湾免于这个所谓的一个被攻击，是哦。那所以这次呢，环太军演的部分，大家想象就很大，因为这次环太军演是在夏威夷群岛，是、那其实距于台湾也相当相当近，所以有一些人就说，哎，这次的环太军演其实也一定有把这个台湾设为一个所谓的规划里面的一个保护的一个地方。好，那这次环太军演是27号开始登场，那总共有29国参加这个海上联合演习，按照我们过去的经验，通常会在27号之前，相关的股票就会先动。好，有这样的题材，对不对？是。好，所以今天可以观察到，像龙德造船、义旗、汉翔、雷虎跟中光电，他们今天的一个股价基本上也是红彤彤的。嗯。跟刚刚的苹果一样，都红彤彤。是。那因为这次又是海上军演嘛，所以跟船比较有关系，比较会涨。所以龙德造船今天涨得比较多。说现在有龙虎豹哈，龙德、雷虎、云豹。对对，没错哈。所以呢，接下来我们可能要看一下，就是到底这一些所谓的抗跌的军工股，哪一些是比较有机会有这个后续的一个发展。好，像我这边看到几档，就目前看起来股价在最近的一个盘势架构当中比较抗跌的。最近的一个盘势架构当比较抗跌的，龙德、汉翔、GPPKY、宏硕、八冠跟长荣航太。宏硕其实非常强势哦，非常强势，对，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它，但是我有点觉得要提的就是说，其实就营收表现来看，他们今年累计营收的表现并不是太好看，对。所以其实我刚刚特别提，就是在27号之前，可能股价会有所表现。是，可是27号之后，可能就要留意会不会有就是消息面的一个利多实现的一个可能性。那事实上，他们营收没有很好，那本益比有些其实也相对比较高了哈、那法人有一些是估的不错，但有些其实也就还好。好，但是有部分的这些个股为什么被挑出来，就是因为法人其实有在买。好，外资投信，外资投信有些是连续在买的。当然，我个人认为，有可能有一些是假外资。好，这是有可能的。我们还是把冲冲乐的要把话说清楚。对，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视为一个题材来去做操作。好，那有人在照顾的，一定比没有人在照顾的来还要好。好，如果有人在照顾的，在基本面上面有比别人好的，对，可能就是首选了。对，可能就会是比较安全跟稳健的一个标的。好，所以你选的是真的有基本面的哦。对，2634的一个汉翔 ，OK。对，那它的股价其实说真的啦。从这边到这边，再从这边到这边，它的修正的幅度并没有很大，它也算是属于强势整理，是，它是用时间波来去做修正。好，60到52.9。对，那么投信其实基本上持股算稳定，好、它并没有说出现很明显的一个卖出动作。是，那当然这个跟我们的政策有关。对啊，我们政策什么国基国造、国建国造，这都是有相关的。是，而且它积极切入所谓的出教机跟无人机，尤其无人机现在。不管是俄乌战争或以色列，他们其实都有看到用这个无人机来去在这个实际上面的一个战争应用。是，然后再来是2645的长荣航太。那长荣航太其实从原本的这种所谓航空的市场切入到半导体的领域，那我们认为说它接下来在这个接到长荣航改的订单之后，它的营收有机会往上做一个走高。不过像这个的外资的动向，我个人就比较。忽买忽卖，比较像隔日冲在玩，对不对？对，就比较不像是那种真正的所谓波段性操作的外资。所以我觉得这种个股，我觉得要特别去做观察啦。好，就如果说，哎，它哪天突然出现大买，那小心可能
它可能明后天就把它倒掉，是，所以在操作上大家要特别的去提高警觉。好，不过长荣航太也是有算赚不错的公司啦。是的，它的获利的状况其实都还不错，它在这个今年第一季 EPS 就1.36元，是，就还不错。那这边非常谢谢选股教练维泰，谢谢大家。